1996年5月23日，對於富豪李嘉誠來說是難忘的一天，因為他接到了綁匪的電話，大兒子李澤鉅被綁架，他必須要準備20億港幣贖金。當時李嘉誠連一句話都沒有多說，直接便答應了綁匪的要求。但因為對方只要現金，且為舊鈔，所以李嘉誠只能拿出10億港幣。最終，李澤鉅有驚無險地被放了回來。但這件事也讓李嘉誠改變了做人的方針，必須時時刻刻注意保護家人的安全。也就是從那個時候起，李家人幾乎都有保鏢，李家的安保團隊有25人以上。而且，除了當時已經出生的長孫女李彥寧之外，其他孩子的名字在好長一段時間裡都不為外界所知。特別是李家的長孫李長喜，就連上學都會帶2個保鏢。為了不讓外界看到他的樣子，連參加奶奶莊月明的祭拜都全副武裝。李彥寧出生於1996年的1月，名字是外界眾所周知的。但後來2015年，他便改掉了原名，從此被稱為李思德。李思德從小就讀於香港私立國際學校漢基國際學校，可一直到2017年，李思德的名字及樣子依舊不為外界所知。這一年，李思德已經22歲，剛好於英國倫敦國王學院畢業，回到了香港。這時人們才發現，原來李嘉誠的長孫女已經長大成人，而且她剛一被公布身份，便得到了家族700億的財產。2018年，22歲的李彥寧從倫敦國王學院畢業，被李嘉誠帶着參加一場發布會。此時已經改名李思德的他，才正式走入大眾面前。這位之前就算是跟着家族人出現也捂得嚴實的蒙面公主，一露真容就被李嘉誠宣布出任慈山寺的董事。位於香港大埔汀角的慈山寺是李嘉誠投資15個億修建的。雖說是為了弘揚佛法，致力於佛學研究，但是明眼人都知道，最重要的一個目的還是為李家祈福。所以慈山寺董事局成員都是由李家的核心人員擔任。李思德在2018年5月正式出任董事之後，李嘉誠又讓基金會追加了700億資產，指定由孫女李思德繼承。似乎這樣的寵愛還不夠，李嘉誠又讓他出任了加拿大油礦能源公司以及兆豐地產公司的董事職位。尤其是兆豐地產，這是李氏家族賴以起家的本地房地產生意。2018年12月，李思德正式參與到家族生意中來，在第3代接班人中，他是第1位。兆豐地產是李嘉誠在1980年從叔父和堂弟手中接過來的，之前也做過董事的更改，但從2000開始，一直都是李嘉誠和李澤鉅、李澤楷父子以及另一個元老出任董事。所以2018年的變動是兆豐地產近20年來董事局的首次變動，就為了长孫女李思德，一畢業就成了位高權重的億萬女富翁。可見李嘉誠對這個長孫女的器重，李思德改名字也足見這個女孩的心思，以德為重，戳到爺爺的心坎裡了。2020年，24歲的李思德出任李嘉誠基金會董事。众所周知，李嘉誠對於基金會的重視程度，他稱這是他的第3個兒子。李思德這種見風就長的勢頭，纏死人不償命啊！一旦激起千層浪，外界對於這個突然冒出來的李家長孫女，那是百般好奇，萬般羨慕。生於富豪之家，卻過得無聲無息，突然一朝長成，瞬間就成了億萬財產繼承人。這樣的事情只能發生在小說裡，不是嗎？李思德這樣20多年默默無聞，忽然之間身家億萬，難道不覺得有壓力嗎？許多網友猜測，難道李思德將會是李家集團的繼承人嗎？其實外界也都了解一些李家的情況。2012年，李嘉誠曾為2個兒子分家，其中2/3給了大兒子李澤鉅，其中有李澤楷的一份，由其代為打理，而剩下的1/3則成立了份信託基金。這份基金幾乎是全家人共享的狀態，其受益人為李澤鉅、王立橋、李澤鉅妻子李思德、李艷榮、二孫女李思穎、
三孫女李長喜、長孫李澤楷、小兒子。這個時候，人們就會想到一個人，那就是為李澤楷生下3個孩子的梁洛施。他當年作為非常出名的演员，卻一心想要感情，結果被公司打壓，最終不得不乖乖臣服。就在這個時候，梁洛施通過楊紫瓊認識了李澤楷，2個人瞬間便乾柴烈火般的燃燒起來，鬧得緋聞滿天飛。但梁洛施不怕了，公司再也沒辦法打壓他，因為李澤楷豪氣地甩出1個億，為梁洛施解約。就此，梁洛施成了李澤楷的人，世人皆認可。2009年，梁洛施為李澤楷生下第1個孩子，為此，李嘉誠相當高興。這件事還真讓人看不懂，他並不贊成兒子娶梁洛施為妻，可對人家生的孩子卻喜歡得不得了，直接給取名李長治，還給了一大筆的獎勵。這時，外界再次盛傳李嘉誠有孫子了，梁洛施轉正指日可待。但事實上，人家早有孫輩，只不過不向外界炫耀而已。梁洛施知不知情不清楚，反正他看到了孩子為自己帶來的李家話語權，於是再接再厲，竟然於第2年又生下1對雙胞胎。梁洛施此舉不言自明，靠着孩子上位，李家再怎麼不願接受他，但總不能不認金孫不是，所以3個孩子他都自己帶，一副母憑子貴的樣子。可問題是，梁洛施貴是貴了，卻一點也沒有成為李家人的希望。直到今天，她依舊是那個沒被李家認可的代孕媽媽。李澤楷給的錢夠多，可給的婚姻在哪裡呢？在這樣的情況下，李思德一經被曝光，立刻成就700億身家。梁洛施是不是又要有什麼想法了？畢竟那份信託基金裡沒有他的名字，也沒有3個孩子的名字，說好的母憑子貴，如今看來倒是有點懸了。之前有報道，梁洛施大曬兒子慶生照，外界認為他與李澤楷復合有望，而李長治也將成為千億繼承人。結果卻如此戲劇，李嘉誠不聲不響地搬出了大孫女，還弄了個信託基金，這無疑都是在打梁洛施的臉。你想的始終只能是你想的。其實從李嘉誠對李澤鉅的4個孩子的態度，以及梁洛施3個孩子的態度，完全可以看得出來，那保護力度顯而易見的不同。李澤鉅的3女1男，直到今天為人們所認識的也只有李思德1個人而已，而且還是在他長大成人，有了一定的自我保護能力之後才被公布出來的。之前人們也看到過李嘉誠帶着孫輩們去給亡妻祭悼，可每個孩子都戴上了口罩、墨鏡，外界根本看不出他們長什麼樣子。就算這樣，保鏢也是層層提防。而李長喜呢，有1年被拍到後被特許可以不出席。傳統來講，祭祀時的人選肯定是孫子排在前位的，可李嘉誠不肯讓李長喜出現，又是為什麼呢？就是怕別人打起他的主意，影響他的健康成長。再看梁洛施的3个孩子，始終就是與母親活在朋友圈裡的，吃飯、慶生一系列的事情都會往外曬。李長治雖然深得李嘉誠喜愛，但卻早在1歲多就正臉示人了。所謂重視則不關心，是不是就是指的這種情況？李嘉誠說起來是有3個孫女、4個孫子，可似乎他的心裡卻只有長房長孫而已。如果這樣看的話，李思德700億身家已經是小意思，未來等着他的恐怕還有更多呢。反倒是梁洛施，隨着孩子越長越大，他的話語權就越來越小了。大概李思德一舉成為90後富豪的事實刺激了很多人，他們認為李嘉誠有意在提升大孫女，有將自己的依託基金交於他手的勢頭。是不是這樣我們不知道，但現在李思德擁有家族企業慈山寺董事、兆豐地產董事、基金會董事的多重頭銜，有朝一日取代爺爺坐於基金會首位也不是不可能。但如果真的這樣，那梁洛施恐怕就徹底沒什麼希望了。屆時他與3個孩子也就真的成了只是李家外人的事實。其實從李思德身上我們可以看得出來，
對於孩子的培養，李嘉誠是相當有手段的，但對於所謂的公平，似乎卻從來不在他的考慮範圍之內。哪怕是2個親生的兒子，他也可以從大局出發，而非一碗水端平。如此來看，梁洛施的結局也就沒什麼意外了。但有一點可以肯定，就算他的3個孩子沒辦法繼承李家江山，但也不會成為窮人。